914延吉交通之声温馨提示：前方行驶弯路，请站稳扶好。 연길교통방송에서 알려드립니다. 회전합니다. 손잡이를 잡아주십시오. 연변 2종역에 도착했습니다. 车在行驶中，门您有其他车，请您站稳扶好。 버스가 운행 중에 上车后请站稳扶好。车辆行驶中，请不要随意移动位置。车停稳后再下车。下一站是市第一高级中学。 다음 역은 시 제1고급 중학교 역입니다.
西洋灯塔。敬老卡，敬老卡。何姐啊，过来来，你有错了，你坐吧，我在后边呢。你过来，这还有，坐吧，你坐吧。过来，这还有一个，现在还得往回挤。哎，一会儿这个下。有可能开学后有可能要来这，为啥呀？我们要去韩国。刚刚我要给那个阿姨找完了。中午就得过去，周六就不来了。你家呀？那只能玩2个，那只能玩吗？可以玩4小时。切一个木瓜嘛，拿着吧。下午能出来。下午2点。2点到2点到3点可以出来，但是4点。
的是2点10，然后玩到4点。没有可能回来，第二天。看那个国际看电进来卡。我给他穿个线衣，先衣服脱了就直接拍照。对。他买不买呀？小辈儿穿的，等他穿的更喜欢。这个季节，这个水果的方式不一样，他买长款。对呀，买短的大腿，你说你多冷呀？买粗款的，袖子还行，袖子也是花很少。这时候我穿的长的。我昨天看另外一个就是西服，讲那个海穗的啊，靠光门的是。买一件那个，就是是334的那个。 조선족 민속은 역에 도착했습니다. 车在行驶中，本您有急刹车，请您站稳扶好。 버스가 운행 중에 급정거할 수 있으니 손잡이를 잘 잡아주십시오.老师嘛到了啊！考试帽到了啊！
或者是我这边那么细的。